哎，那位四个都是同志。王怀民，你干什么？你是这里的领导吗？算是吧。你怎么了？我叫王怀民，是中科院物理研究所的。回国之后，我都写过哪些论文，你很容易就查到。中科院的王怀民，我看过你的论文呢。王怀民，我请你马上离开。 陶处长，让人把话说完吧。我和我妻子都是最好的物理学家，我们不惜一切代价回到祖国，就是为了奉献自己的科学生命。我妻子已经牺牲了，如果再让这个蠢蛋阻拦我的科研道路，我妻子永远都不会瞑目，我也会写信。 告到中央去。人品就不合格，能研究出什么鬼东西？那就辛苦您了。哎，孩子呀，我们帮你看一两天是没问题，但时间长了，它真不是个事儿。你还是赶紧把孩子他妈找回来吧。 肯定得找回来。你要是实在不行，你那个就送到所里托儿所，他好歹也有个去处吧。好，我打听打听，我尽快去找。陶志刚同志，你是军人出身，我想请教你一个问题：如果准星偏了，还能打着目标吗？庄爱国同志，你是科学家。 说话就一定要拐着弯说吗？那好，我就直接说了，在王怀民同志的政审问题上，你是不是带着偏见在处理呢？我现在就可以回答你这个问题。我是军人，我的准星从没偏过。站住！我是在跟你谈工作。陶处长，王怀民这个同志。 我还是有所了解的。回国短短的3年，就发表了好几篇非常有分量的论文，在原子能研究领域，是个非常有潜力的年轻人，也是正是国家需要的人才。而且我也听说了，他的政审材料没有多大的问题，为什么不能在我们国家用人之际，把用人的范围放宽一点，给这样真正的科学家一个为国报效的机会呢？ 朱副所长，王怀民也许是有点能力，但是他这个人无组织、无纪律、目中无人、狂妄自大，没有一点社会主义科学家应该有的样子。这样的人，能力越大，越容易给我们带来灾难。就算是他能制作出原子弹，也会像美帝一样狂妄。那我倒想问一句，不狂妄的社会主义科学家造出的原子弹。 是什么样的呢？戒骄戒躁，谦虚谨慎，那会是为全世界、被压抑人民所发出的怒吼，那是最有力、最伟大的原子弹。所以我个人的意见，王怀民不能参与研究原子弹，他不行。你这是典型的偏见。 你要是非想用这个词儿，我不反驳，但我并不接受。更何况，为了革命对我的纯洁和有利，我就是偏见了，又能怎么样呢？再见。